相同。财神平安，年年配狗，李相同。这么长套手机。困扰地方真久的万代桥改建工程，五号这天总算顺利开工。干部局长苏金安表示，万代桥改建了后，桥的长度为22公尺，增加到42.3公尺，原本的深度也增加1.5公尺，而且无设置桥墩减少水流的阻碍，提升防洪的能力。市长伟泰也讲到，万代桥改建的工程之所以困难，是因为顶油宽下油矮，等到头柄水拢流袂出去。这个最重要的这个万代桥、哦、我们觉得其实还是让我们非常非常头痛、哦、啊那个这次这个道理就很简单，刚刚提到的塞车，另外一个我们拿一个可口可乐把它倒着放，然后底下的瓶比较短比较窄，外面的上面的瓶、哦、这个瓶底比较宽，瓶井、比较窄，你把它倒着就知道水都通不去、哦、所以知道我们这样经过这样子的一个改造前跟改造后一定是有很大的差别。经济部水利署也表示，三亚溪万代桥改建的工程预计民国111年完工了后，将会疏解上游的水患。啊，若是中下游整治的工程，嘛核定31.55亿的经费，分作19标分段来发包，展开水患的治理，期待彻底改善三亚溪水患的问题。工程开工了后，虽然会维持原本有的道路开放车辆来通行，不过施作的期间也是会造成交通不方便，车民众就要多多体谅和包涵。南天新闻萧炳兴、任迪采访报道。